众人聚在一起玩起了劈西瓜游戏。在大家的指挥下，猛男缓缓来到西瓜所在的位置。然而看得入迷的大河不自觉地走到了猛男面前。在阿莎的催眠下，猛男满血复活。之后，众人来到餐馆吃饭，在闺蜜们的怂恿下，大河决定趁猛男不注意主动贴上去，以此达到让猛男心动的效果。然而刚走到一半，猛男却突然回头，吓得大河又赶忙退了回去。